日本首相野田佳彦星期一结束在北京的访问。由于朝鲜前领导人金正日刚刚去世，野田在此行中寻求中国的合作，以稳定朝鲜的局势。美国之音的电视报道。中国国家主席胡锦涛星期一在人民大会堂会见日本首相野田佳彦。在此之前，野田和中国国务院总理温家宝也进行了会面。这是野田首相九月就任之后第一次访问中国。原本野田此行将聚焦中日双边关系，尤其是中日两国有争议的钓鱼岛归属问题。不过，由于朝鲜前领导人金正日在12月17号去世，他的儿子金正恩也正式宣布接任北韩最高领导人。这次野田访问中国，将双方讨论的焦点转移到朝鲜局势。野田强调，必须重启停滞不前的六方会谈，讨论如何解决朝鲜的核武器项目问题。而在与温家宝会面之后，野田表示，中日两国领导人已经在稳定朝鲜半岛局势方面达成共识。日本与朝鲜没有外交关系，中国则是朝鲜最重要的支持者，一直向这个赤贫的国家提供食物援助与能源。美国之音电视报道。